11日下午，央视春晚进行了第五次联排，黄渤、佟丽娅、李易峰、江疏影、韩磊、王俊凯、陈菲菲等艺人纷纷现身。而随着春晚联排进入收官阶段，狗年春晚的完整节目单也基本浮出水面，新老面孔让人期待不已。其中主会场和分会场的主持人共有13位，康辉、程心一哥、 SNH48 女团成员将在0点钟声唱贺岁歌曲，而韩磊将演唱歌曲《创业者》，为创业者打 call。 陈菲菲、杨臣刚的贺岁歌曲《嫁狗》积极弘扬嫁鸡随鸡嫁狗随狗的传统价值观，令人十分好奇。